几块巨石挡在了火车轨道上，这辆工程车已经赶来，但是司机面对如此巨大的石块，根本没有办法将其装到车上。此时，一辆不知情的火车正在全速朝巨石的方向驶去。很快，两辆铁路巡逻车从远处驶来。这次事件非常紧急，如果不能及时将巨石移开，一旦火车撞上巨石，那么后果不堪设想。白色巡逻车在火车轨道旁边停了下来，红色巡逻车却直接停在了火车轨道上面。另外一辆巡逻车也很快朝小路赶了过来，二话没说，也将车停在了火车轨道上。工作人员还没来得及商量对策，这辆火车就已经冲了过来。下一秒，火车径直的撞上巨石，瞬间飞了起来。巨大的撞击力导致巨石四处飞散，整列火车直接发生了脱轨，翻在了火车轨道旁边。此时，救援的卡车受到了轻微碰撞，而3辆救援车却几乎全部报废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此处并无大山，这几块巨石是从何而来呢？难道是从外太空坠落下来的陨石不成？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一辆推土机从山坡上缓缓驶来。由于积雪太厚，前面3辆轿车被困在了雪地里。这辆推土机正是他们叫来的救援车辆。没想到的是，推土机一顿帅气的操作过后，3辆车纷纷坠落火车轨道。这时，司机看到自己闯了大祸，直接加油门逃离了现场。还真别说，救援操作不咋地，逃起跑来，这操作真是行云流水。哎，前面石桥上一辆蓝色轿车挡住了推土机的去路，没想到这辆推土机直接硬上。更加令人意外的是，推土机由于操作不当，直接坠落桥底，翻在了火车轨道上面。就在这时，一辆急速行驶的火车从远处飞速驶来，下一秒直接撞上推土机以及后面的3辆轿车，一时间几辆车直接变成了一堆废铁。随后被火车巨大的惯性推行了几百米后才停了下来。看到这一堆废铁，隔壁村收破烂的王大爷肯定又高兴坏了吧？哎呦我的妈！这一天，4名怀揣着梦想的年轻小伙驾驶着他们历时4个月精心打造的敞篷越野车，正在郊外放飞自我。为了证明他们造的汽车质量不输一线品牌的汽车制造厂商，他们决定比试一番。这辆超长版的敞篷越野车开始加速，他们究竟是想比试什么呢？哦，原来前面是一个小斜坡，他们要比试车的悬挂性能。经过他们的精准计算，越野车一跃来了个帅气的狗啃泥。超长敞篷越野车这个思路以及设计理念确实不错，就是这个司机的车技确实令人堪忧啊。紧跟其后的是一辆国际知名品牌 WC9001 联合胡编乱造制造厂商共同生产的一辆老爷车。经过专业培训的这名司机左摇右摆，寻找着最佳的起跳角度。一个帅气的起跳之后，老爷车车头精准地栽到了地上，真是高手。2辆车彼此观望了一下，其尴尬场面就如同时间静止了一般。就在这时，一辆火车从远处飞速驶来，下一秒，火车车头与2辆车发生了剧烈撞击，老爷车被撞飞到一旁，而那辆绿色超长敞篷越野车却被火车一路推行。就在这时，恐怖的一幕发生了，由于火车撞到地球的脉搏位置，被瞬间弹飞100多米高，已经变成一堆废铁的火车随后急速向地面坠落。那辆绿色超长敞篷越野车也有幸体验了一把100米自由落体的刺激。不过此时车上的乘客表情呆滞，似乎是不太高兴的样子。保护公共交通设施是每一个公民的责任，千万不能为了个人好奇去拿多数人的生命安全做赌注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我们下期不见不散。